这里是2010年上海世博会 Darling Apple 特展，女总统。芬兰非常重视人人平等，许多国家存在着这样那样的不平等现象，而芬兰是世界上最平等的国家之一。我们的总统是一位女性。你们好，友好的芬兰邻居们，这里是来自瑞典的问候。你知不知道瑞典有一个国王和一个王后，西尔维亚王后也是一位女性。太棒了。她确实是呀。我说的是妇女权利，她们享有与男性同样的权利。女人就应该生活在芬兰。是吗？但是瑞典人在瑞典生活的也不差。我们瑞典出产沃尔沃轿车和肉丸。哦，你说，瑞典肉丸。真是的，瑞典肉丸，哪跟哪儿啊？驴头不对马尾，快去拿根香蕉塞住你的嘴巴。哦，香蕉，我爱吃香蕉，香蕉是黄色的，瑞典的国旗也是黄色的。好吧，好吧。如果你是个香蕉，就到瑞典去。如果你关注男女平等，我会向你介绍芬兰的情况。你想在芬兰种香蕉？芬兰平等观念深入人心。瑞典也是，